Leo 聊四季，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越南人对上不列颠人，这场比赛是 Viper 对上肥龙的单挑比赛、那这场比赛呢，冠军是有300块美金的，所以呢，两位选手都打得蛮专心的，绝对不是那种小打小闹的比赛、好，我们来先介绍一下文明，来介绍一下肥龙选择的文明是越南人、越南人的竞技发挥非常不错，这个升级呢不需要木头，升级这个经济科技不需要木头，而且研发速度是2倍哦，所以点手推车、轮走啊、伐木技术、农田、都是很快哦。越南人的经济哦是非常好的一个工兵文明哦。那越南人呢可以打马弓、帝王战矛，还有强弩、藤甲工兵都是非常适合他的。他的步兵单位跟骑兵不太行的原因是因为没有三级弓的关系哦。但是后期越南人哦也可以考虑出骆马之类的，或是大象，这个420滴血的大象哦。好，越南人是有的。那越南人的后期也有火炮，所以整体来说，越南人是一个不差的一个文明的哦。我个人体感是有点偏强的文明啊。OK， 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 Viper 这边选择的文明是不列颠人。那不列颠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的工兵单位射程最远了，而且前期吃这些绵羊可以驯服的动物的时候，吃的速度非常快速哦。那不列颠人后期 3TC 开下去的时候，这个成本也是比较稍微少一点点的，所以这个经济的节奏来说，不列颠也是挺好的哈。而且不列颠前期吃羊速度很快的关系，所以可以打这个三棒棒或是肉马转工兵哦，也是很适合不列颠的一个前期的开局方法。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封建时代会怎么打。先来介绍一下 Viper 前方的这个矿。这个矿跟果子哦，两边都是一个都偏正面的位置哦，而且连附近也在前面哦，这里可能要补 TC 才会比较安全一点哦，这边也是。那右边这个地方没有办法补下城镇中心哦，可能要到这个位置哦，但这个位置也要把这个木头给伐掉、才可以盖 TC 哦。对，位置来说的话会比较难盖一点点哦。那整体重要资源哦都在偏正前方哦。所以待会 Viper 的城堡可能要往前盖才会比较能守住自己的命脉。好，那越南人这边是看到肥龙，肥龙这边是前方有金矿，后方有果子。那这边就看起来肥龙地图、比这个 Viper 好上很多、这边稍微小围一下，然后这里也可以围。好，这个左边的话也可以围到底。那但是左边这边可以考虑不围直接这里围死，然后专心守左侧这个位置就行了。而且他的果子在里面前期是过得很舒服，反观 Viper 这边一定要前面围死之外前面围死还是要被迫打架上面要围的地方也是非常广阔，不像飞龙这么好围的。好，那这边 Viper 是点下了封建时代，飞龙这边是18P，两边都是18P的18寸就点了。好，两边都是先点下了织布技术，没有偷织布。好，这边肥龙有大动作，三只村民前压补了一个军营， Viper 这边也是补了军营，但是 Viper 这个补军营不像是要打棒棒快攻或是枪矛快攻，应该是要打一个工兵开局或者是落马开，应该是落马开OK， 落马开没错。好，那 Viper 是落马开，就看到这个是前置射箭场，马上把这个马厩给取消掉了，直接鬼转射箭场啊！前抗不对，赶快转射箭场啊！如果肥龙这边是有挖金矿，赶快速产工兵出来待会一量产大堆佣兵的话就很难守了。那先转射箭场的话，防守来说压力会比较小。那越南人的射箭场单位呢，有这个血量加成，所以毛兵的血量特别多，36滴血。好，这边直接拉村民过来拆箭塔，肥龙直接取消。好，这边先打枪兵，先把枪兵解决掉了。落马也在追。好，两边枪兵互戳，后面补了一个房子。毛兵赶快按，这里绝对不能按工兵，谁按工兵谁就被压制住。好，那现在两边都是打一个枪矛，肥龙的枪矛前压给 Viper 到了一些压力。好，这边节奏 Viper 可能会比较差一点，因为刚刚取消了一个马厩。而且果子又在正前方这个果子在前方，待会 Viper 也不太好继续采果子。好，这里毛病数量越来越多，肥龙的毛病已经来到了4只，但 Viper 只有1只哦，两只才对，刚出来1只。
啊，难不成现在看起来啊，肥龙是稍微有一点难打的啊？这个村民树死掉了啊！这里看到肥龙这边是死了一村，好 ，Map 这边用村民去打毛兵，啊，肥龙也是，两边毛兵互打。这个结果看起来是肥龙的兵力获得到了优势。这边 Viper 是率先撒下农田，没有点鹰击农田。待会可能要赶快转出落马才可以反击这些毛兵回去了。因为 Viper 这边的毛兵数量一直是在劣势的状况哦，这边有一只村民被戳掉了。这边 Viper 跟肥龙都是一换一。这里补了一个瞭望塔，想要做进行前期的塔攻。好，这只毛兵可能也要被收拾掉了。好，马就待会再补，先撒个大概12片田左右，再去考虑补这个马厩。好，现在果子区果然被烧了，又要在11村了。哇 ，Viper 这边又在减一，有肥龙这个枪矛前压确实是有料啊。OK， 这里一级伐木点了，两边都是一级伐木啊。但是现在经济的资源总量呢是 Viper 领先啊，4000多资源。那主要是因为肥龙这两只村民一直在野外啊，没有正常的采集资源，而且不列颠前期吃羊速度特别快啊，省下来的时间啊可以多采其他的资源。好，这边 Viper 点下了一级一色，毛兵这里现在有7只啊，但是现在 Viper 也在囤，毛兵的数量也越来越多了，来到了5只。好。但是这里要不要思考补个落满啊，是值得去想的啊，到底要不要去升级。好，这里毛兵互打一下，互丢互丢。好，就掉了一只残血的。好，这里要躲。OK,Viper 这边细节有做好。好，这边看一下。残血的先打，哦，肥龙这边有抓到。OK, 抓到细节。残血的先打又抓了一村，现在是村民数死了3村了。好，但 Viper 这边村民数还是没有落后非常多，大概落后这个两村，一村半左右啊。是快到两村了啊，因为肥龙这边是有城镇中心闲置到了一些些哦，所以应该是算是一村半左右啊。好，那这里两只村民就去前压，这里分了一些毛兵到这边，这一坨毛兵去追逐后方的毛兵。好 ，Viper 没有打算要去转出毛兵啊，没有转出马厩啊。哦，但这个口子感觉可以补个马厩喽，这个刚好是3格的位置。好，我放着毛兵看一下。哎，肥龙这里没有控好，变成坚守位置的关系，毛兵要全部送光了。好，这里 Viper 也是互换一下。好，这里直接补房子。不管了啊，先补个房子再说。好，封建时代应该就是两边以毛兵大战作为告终啊。那看起来肥龙是没有打算要转肉嘛啊，并不是想要打这么凶，只是想要给 Viper 的前面的资源压力，些采果子跟黄金的啊。好，后面果然还是补了一个马厩。好，现在来到12片田。Viper 的前期经济配置相当标准。肥龙这边是11片，补了一个马厩，两边还是要转马厩了。因为打毛兵，两边都是毛兵的最终结果，就是有一方就会出落马啊。在高手局来说，都是两边会同时转，然后转了落马之后呢，就会开始按工兵了啊。对 ，Viper 这边可以开始考虑挖黄金，然后去转工兵，省一些肉啊，然后去转肉马。那工兵的主要作用哦，是要去打对方的肉马跟枪兵哦。好，这里毛兵直接集结，哇，现在这个数量很多啊，13只毛兵啊。好，补下了一级农田，这里 Viper 有做细节，先把这个自动撒农田取消。好，现在肥龙有4个村民在挖石头，又补了一根箭塔。
想慢慢伸插过来控制这个黄金。好，罗马过来第一时间攻击是毛兵，把毛兵打到残血。有一只罗马过来，先打哦，两只罗马。OK， 这边先集火罗马 ，Viper 这边也是换也被换掉了一只。OK， 这里要撤了，箭塔已经好。好 ，Viper 这边直接收村吗？哇，他觉得自己这边打不赢，赶快往后面去挖黄金。哇，还好这里还有一个啊。Viper 这边黄金太惨了，现在两个金矿都被控制住了啊。好，这边罗马要再多玩一些。要转工兵吗？好，没有要转工兵，继续罗马配毛兵。看来没有打算要囤工兵了。现在还是蛮多人去挖的耶。八人采黄金，那有可能待会要靠买卖上去了。好，罗马上前继续输出这些毛兵，后面的罗马被箭塔射直接爆血，这里要撤了。好，这里其实可以考虑直接拉村民去打架，但是要拉很多村民才可以解到这两个箭塔，所以整体来说直接硬拆不太划算。OK， 挖黄金，五四级靠买卖升级。好，那飞龙这边是也没有转工兵了，这边开始挖金矿，应该是要来准备升时代。前期飞龙打得特别凶啊。好，这里补了一个箭塔。好，这里也是有人在挖石头的。好，这边继续夹住。好，拉村民过来直接拆掉。OK， 这根箭塔拆掉没有问题。这里收村。好，这里再拉走，这里要收村一下，可以收掉。好，左边这里看起来是农田已经准备肉丝够的，再来升城堡赛。好，麦克这一只肉马有点危险，升四滴血。我们这里有维持，暂时过不来。好，补了一根新的箭塔，但这个箭塔并没有插得非常的近距离啊，反而是插在这个飞少偏下面的位置。好，但飞龙看到的话还是可以取消，在这边重新补一根箭塔就行了。所以这个箭塔有点尴尬，能守到的东西其实只有一半而已啊，并不能完全守到这块牧区哦。这个一半的牧区伐木完之后，还是会被骚扰到。好 ，Viper 这边点一下了城堡时代的升级，再补一个马厩，上城堡时代先打骑士的一个策略啊。好，这个房子有点危险，再补一个新的。Viper 前期打得有点被动啊，怎么说呢？这个文明呢，不列颠来说，城堡时代开始哦，它的优势才会更巨大。除非前期就打装甲塔，或是打一个装甲快攻，就另当别论了。然后 Viper 前期如果打装甲的话，就可以赚到很多甜头。但如果 Viper 打装甲的话，肥龙有侦察到，也不一定会打这个枪矛前压。所以不列颠这个文明的节奏是非常难带起来的。好，罗马现在可以无双，没有枪兵，一直追。好，枪兵有按了，有按了一只枪兵。好，这边罗马继续追，枪兵出来，先打枪兵如何？好，残血罗马，赶快拿走。哇，这里罗马好像没空，被戳掉了一只，但是后方毛兵也是损失惨重。看起来 Viper 前方这里是没有太打输，但不列颠骑士城堡实在有个问题啊，地没有品种，所以现在血量的是稍微偏少，只有100滴血，但是它有三攻三防，所以骑士来说还是稍微能用的啊。还有这个肉嘛，好，现在的情况啊，看起来是肥龙要继续进攻这个位置，只差两个箭塔，但是 Viper 直接果断盖了一个城镇中心，但这个城镇中心盖起来，这里也没有办法很好的去用。城中心射掉第二根箭塔，只能射掉一根而已。好，这里 TC 看起来是盖不太起来了。
他来去补骑士，骑士现在被枪兵戳，血量掉的有点快。骑士再往前继续戳，肥龙这个骑士反击的很漂亮，枪兵戳掉了骑士大量的血量，现在只剩下36滴血的骑士。这个 TC 可能要拉更多人来，先补一个修道院，待会把这个骑士的血量先拉起来，顺便做个防守。好，飞龙这边升到城堡时代，也是马上开始爆马。好，骑士开始爆，哇，这里是多少个马厩？两马厩，然后转修道院。OK， 那在这个时间点来说呢，飞龙的越南哦是相当具有优势的，不管是要出马攻或是骑士哦。好，这个第一时间的成型哦，都会比不列颠还要快哦。不列颠还要再从城堡按出长弓兵慢慢转，不然就是要等双次建厂转弓兵哦。不管怎么说，不列颠的哪个打法都是会比较劣势一点的，打长弓没有机动性。好，这边骑士上去想要硬砍，但是残血骑士其实有点亏，先等僧侣出来吧。好，僧侣出来，回头招降，找一个满血的有机会啊。还一点点，再往前走，再翁下，好，马弓上去点一下，好，转去找马弓招降。OK， 这波招降稍微有点赚头，但这前方的枪兵数量好像有点多，戳掉 Viper 非常多的匹马，现在骑士只剩下少量的两只了，两只骑士对上两只骑士，还有三只马弓，后面僧侣再次招降。OK， 继续招。这边可以补一根城堡，哇！这里真的要赶快把城堡给补起来了。好，上方的城镇中心，把这根箭塔给解掉之后，把房子低掉，直接出去手撕箭塔。OK， 莱普这边还是蛮果断的，知道现在上方有几个劣势，赶快补。有这根城堡之后，莱普应该暂时可以守住这个肥龙的猛攻了。现在肥龙猛攻已经支援逆转了 Viper 花了太多村民再去盖建筑物跟防守，一直在移动中哦，所以资源采集并没有像肥龙这么好。好，这个城堡盖好，长弓兵接下来就要快速量产了，这里二级射要晚点再补，先赶快先去把这个农田稳定下来再说，骑士先继续撑一下。待会转长弓兵的话，就稍微能防守住了。那还有这个弹道学的问题。好，这边想要高打低，但是自低的斥候。好，越南人这里是转轻骑兵。Viper 这边要考虑一下，要不要投资一下神圣思想，提升一下僧侣的血量。好 ，Viper 点下了伐木技术，二级伐木。好，现在肥龙打的打法是偏马弓路线了。OK， 点下品种之后，马弓血量就会到达80滴血。那到了后期，点下重装马弓可以高达92点血量。所以越南人的马弓后期也是蛮厉害的原因的，就是血量特别多。好，这边用僧侣继续逼退对手，盖根堡，确保这里正面的黄金可以正常挖掘。好，这边招降，哎呦，轻骑兵直接砍死了僧侣，后面还有一只僧侣又再过来，这边高打低，又是两刀一只僧侣，80肉换200金，这波不亏。好 ，Viper 这边直接双堡盖下，越南这边慢慢成型了马弓策略。好，但目前 Viper 虽然是防守式，而且没有弹道学，长弓暂时不会对肥龙的马弓造成太大的影响。那肥龙这边是3 TC 正常弓，待会也要赶快升到帝王时代了。好 ，Viper 这边买卖一波，然后升帝王时代。肥龙这边也是，黄金有1000多块，要不要买卖一下呢？再买点肉上帝王时代如何？好 ，Viper 这边直接断村上，85村断村要来升级了。肥龙这边更少，只有74村而已啊，应该势必帝王时代要马上补，谁补帝王时代谁就稍微有优势啊。好，补完帝王时代之后，马上开始量产长弓兵。好，肥龙这边村民数继续断村，存一些肉。
没有打算直接用买肉的方式。好，一千肉，马上点下帝王丝带，点完帝王丝带可以继续再按村民了。好 ，Viper 点下了二级农田，经济稍微回头估一下，右边这块区域可能要被打破了，长弓兵赶快过来救一下，大学也要补了，大学补了，哎、欸，有补了，弹道学赶快点。残弓兵没有弹道学，基本上不太能用。这个射程的命中率哦太感人了，哦，比的跟那个氪金的转弹哦，这个中奖几率差不多啊，这个命中率相当可怜，所以一定要赶快点这个弹道学啊。好，来看一下上方这里马工能不能做到一点事情。好，这里马工把这里的村民直接给逼退了。长弓兵过来，但是马弓直接上前，无惧这些长弓兵的射程优势。好，有弹道学了，有弹道学之后，长弓开始可以发挥出自己的价值了。二级射也补下了，现在射程已经很高了，五加三八点射程。长弓兵这边用射程打击。好，但是马弓一上来可以上去点，骑士这边高打第一山，其实有点痛。长弓兵瞬间被秒杀掉了一只，好，长弓努力反击，马弓这边拉稍微拉打，躲掉了一些箭矢。由于飞龙这里没有弹道学，越打是越亏的。好，一声上去，赶快按巨型投石机，双巨头开始量产。好，这边可以考虑先点个三级射，三级射跟化学还会存点肉，但是 Viper 居然是先把肉投资到了骑兵路线。难道要回转骑兵，而不是要转长弓？长弓只是按好玩的，有没有这种可能？好，这里骑士上前，直接被长弓箭鱼给射歪，剩下少量的马弓了。好，巨型投石机终于架了起来，这边要再继续按巨型投石机吗？两台巨头就够了吗 ？Viper 是不是轻敌了呢？好，这边上帝王时代在偷点经济科技啊，想把经济科技直接做到最好。好，这里有个石矿工，石矿工被藤甲工给骚扰。好，战狼可能还在补哦。对，这里至少要三台啊，最基本的数量就是三巨头。三巨头的话，一般情况下是可能把城堡给修理起来的。好，飞龙这边也是慢慢量产巨型投石机。好，这里城堡掉之前临时产出了一台巨型投石机，这样三台巨头打三台巨头， Viper 这边也是有压力在的。好，右边这里一个多线，后方这只马弓还没有被处理掉。好， Viper 直接点下了金冠战狼号，战狼号点下之后，巨型投石机拥有 99% 的命中率，还有这个范围爆炸伤害啊！来看一下这里，战狼号努力反击，后面巨型投石机，哎，战狼号直接被退款，尴尬了。Viper 这边有战狼号，虽然在研发，但是直接被退款，现在没有这个效果。这一发投石很关键，就可以打歪了。OK， 战狼号重新研发，还有20秒的时间，赶快升级。好 ，Viper 转出了肉马二级马凯，赶快升。有三级马凯的话，就算越南有化学三级射，战矛兵怎么打都是一滴血。好，这一点 Viper 很清楚，赶快升级一下。好，但三级马凯要升级也是不容易，黄金也是需要的。现在黄金已经被控了，后面的黄金已经挖完了，所以现在要想办法升点黄金出来。好，那这里可以考虑直接把巨型投石机架起来去打战矛也是 OK 的哦。现在有战狼号的情况下，巨型投石机的威力是非常猛的。好，但是越南有火炮，那就不太好打了。好，这边要赶快先打对方巨型投石机哦，火炮可能要稍微想办法处理一下就好了。但是 Viper 这里要赶快修才对，哇，没有先打巨型投石机，反而是先打城堡。城堡虽然会掉血量，但是没有办法解除掉对方的巨头跟火炮的反击。
这里 Viper 显得有点尴尬，巨型投石机突然一气之间变成逆势，打出了巨巨。我们恭喜肥龙拿下比赛胜利。哇，肥龙这一波火炮加巨头顺利的解掉 Viper 的战狼号，突然画风巨变，只能打出巨巨了。三台战狼号没有了，就没有办法反击这些藤甲工兵跟战矛兵了，也打不赢火炮、巨型投石机，什么都打不赢了，就只能一路被拆了。刚刚被退款哦，真的是太关键了。如果那根城堡有研发好战狼号的话，这个肥龙的三台巨头至少可能会掉个一两台哦。那很可惜 ，Viper 这边错失良机哦，研发的科技哦用到了上方这个城堡，所以导致这个战狼号的升级的关键哦没有到那个时间点哦可以马上使用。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是由肥龙拿下资源上的胜利，只有石头稍微小小输了一点点，基本上是资源全赢啊。这个越南的经济哦就是这么的好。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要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